大家好，今天给大家聊一下关于这个小咖批量混剪软件如何正确的进行下载、安装并进行使用。同时，这里呢给大家介绍第一个板块分割提取的详细功能的介绍，以及我们常需要使用的场景的介绍。首先呢，通过我们的百度网盘的链接，可以下载到这个小咖批量剪辑助手。下载下来以后呢，它是一个压缩包的形式。大家首先呢需要给它解压到你的电脑任意的一个文件夹的目录里面。但是这里呢，大家留意一个问题：解压的目录里面，这个文件夹的目录或者文件名的目录不能有空格或者一些特殊的符号，这样会导致我们软件操作失效啊。解压好以后呢，我们直接双线这里给老吴给大家解压一次。好，解压好以后，它这个文件夹解压好以后呢，在这里有个叫小咖批量剪辑助手的点1x1的一个应用程序，我们直接运行这个应用程序就可以启动软件了。如果大家在这个软件启动的时候提示无法找到该程序或者一些相关的错误，那是因为你的电脑上面有杀毒软件或者防火墙把我们的认证程序给进行了连接。这里呢，我们需要关闭我们的杀毒软件或者防火墙，或者把我们的这个软件直接拉入杀毒软件的白名单即可啊。启动好以后呢，就这样的了，这就是我们的一个小咖批量剪辑助手的一个使用界面了。首先呢，我们这里给大家了解一下关于这个如何分割提取它所做到的功能，以及我们该如何进行去操作。我们首先需要准备好素材，所有的 MP4 的格式的素材以及 H.264 的素材都支持，暂时不支持 H.265。一些苹果手机拍摄的视频，它可以选择 H.265 的一个编码格式，在这里 H.265 是不支持的，大家需要转换一下。好，我们常见的抖音、快手、小红书里面的视频几乎都是 MP4 格式以及 H.264 的格式，都是可以正常使用的。这里呢，老吴也给大家准备了一小段素材，这个是素材。这个素材呢，现在城里人都在用这个这个素材呢是老吴从抖音上面随便下载了一段带货的一个视频啊，大家先看一眼。不锈钢拖把，它的拖布还是超细纤维材质，只拖一下就比一推一封搞定了，真的很不错。这个视频整套的这个视频几乎全是用 AI 混剪工具混剪出来的，中间不需要大家去配音，不需要去剪辑，自动就生产。只要你的素材内容足够多，它就可以批量的给你生产出全部过原创的一个视频啊。这个视频我们拿到手以后呢，素材准备好以后呢，我们怎么处理呢？大家这里老吴给大家只演示了一个同类的素材。如果说你有多个的素材，可以进行全部存放在一个文件夹里面啊。比如这个存放的文件夹的名称或者路径也不能有空格或者特殊的符号啊，这个大家留意一点。好，这里分割提取这里，它首先这里有个框，这个框里面可以实时的显示我们的素材的数量以及当前的路径以及操作状态等等。我们的素材如何拖入这个框中？第一种方法，直接选择我们的素材的本身 MP4 素材，直接拖入进去就好。它这里会给我们展示视频路径的一个目录，以及分割的数量，还有当前操作的状态。第二种方法，这里有个加载视频，加载视频选择好我们对应的素材的文件夹，在这里面是看不见我们的素材的，因为这里是以文件夹为单位，大家直接选择这个文件夹就好，它也会进入啊，也会进入。这两个视频是重复的。我们放入我们的素材以后呢，首先我们看一下右侧的这个分割规则。首先呢，它可以把我们的这个素材分割为视频、分割为音频或者分割为视频和音频。这个怎么理解？第一个，分割为视频，比如我们这个视频原有素材是包含了这个声音的。现在城里人好，我们想要在分割的时候把这个声音剔除，我们就直接选择分割视频时去除声音即可。这是我们的第一个。如果说你想保留它的原因，你就可以选择分割为视频或者音频啊，这里就不用再去勾选。
第二个，如果说我们不需要它的视频画面，我们只需要它的这个音频，那我们就可以选择分割为音频这里不能勾选这个根据我们自己的需求。正讲老吴了，这种拖布类的视频应该是混剪成小视频，然后再进行一个裂变功能。正讲老吴就给它选择为分割为视频，然后我们一般不会保留原音，因为后期我们会通过这个视频多场景裂变功能自动给它加上配音以及文案以及字幕等等。好，第一个分割规则，再往下了，这里有一个分割模式，根据我们的选择，第一个它是一个时间分割，这个就比较好理解了，我们可以给它按时间多少秒多少秒分割成一小段。这里呢，我给它演示一下，按1到3秒。1到3秒分割成一小段，然后保留时长不足的部分，比如说最后一小段它的时长不到1秒，是否进行保留这里呢，我选择不保留。然后这里还可以选择每个视频平均分为多少段，平均分为多少段。比如这个视频是30秒，我们把平均分为10段，那它的每一段就应该就是10秒钟左右，每一段就是10秒左右每一段就是10秒。这个根据自己的要求去选择。老吴这里呢，先给它测试把这个整套的素材给它分割为1到3秒，然后这里选择好以后呢，我们这里还需要给它创建一个我们保存好了文件夹的一个位置。注意这个位置也不能有这个特殊符号或者空格键按钮经常会有小朋友过来问我，这个为什么导出来没有视频？是因为它的文件夹的名称里面加了空格。这里选择好以后呢，我们选择开始处理，它就开始给我们进行分割了。分割的规则是以去除原视频声音，并且把每个视频分割成为1到3秒之间，随机这已经分割好了，我们看一眼这个就分割出来了，是以时间的形式分割的1到3秒进行分割的分割好了视频里面呢也没有原因，因为我们这里选择了去除原视频的声音，这第一种模式我先把这一段给它删除，然后我们这里再给它演示一下如何平均分割。我们把平均分割为10个小段，然后保留片段最大数量为9999，这个根据自行的需求。同时我们还可以选择去掉片头片尾，比如我们固定的片头是前面是2秒，后面是多少2秒，这样设置好以后，它也会把我们视频的前端2秒裁剪掉，后端2秒裁剪掉。然后这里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关于这个每个视频平均分为10段。勾选好以后呢，我们直接选择开始处理按时间分割勾选好开始处理它这里会把这2个视频平均的分为10段，如果最后片尾不足时长的话，它是不会进行保留的分割为10个视频已经分割好了，这个就是平均分割的好，这个就是我们的分割模式。第一，时间分割；第二个就是我们最常用的镜头分割模式了。那我先把这个分割好了，上一个素材给它删掉，删除。镜头分割模式怎么理解呢？它会根据我们视频的镜头的切换进行分割。比如我们这个带货的视频再给大家看一眼。现在城里人都挺好，拖过的地面不留一点水印。它中间只要有镜头转换，它就会给它分割出来。这种情况下，我们再利用混剪，就会达到一个完整的一个带货视频的一个过原创的一个需求了。好，我们这里还同样的选择镜头分割，同样我这里还有一个选择镜头精准度的一个值，这里的值呢，我们可以根据自行的镜头的多少进行调整。最短的场景多少秒，这里自行设置好。设置好以后呢，我们这里选择开始处理。处理之前呢，我把这个素材给它删除，因为这2个素材是重复了然后我们选择开始处理。
这里它就以镜头的方式再帮我们进行分割了，现在已经分割到了第10个啊，总共分割出了10段。我们看一眼，第一个镜头，好，到这里镜头一转换，它就切换了。这是第2个镜头，好，这是第3个镜头。镜头分割，镜头分割好以后呢，后期我们可以利用这个分割好的镜头再进行视频合成或者视频混剪功能，就可以达到我们一个带货的原创功能了。这后期再给大家讲。接下来我们第3种分割模式，语气停顿分割。我们先看一眼我们的原素材，递进去就能自动过滤。原素材里面是有配音的，我们可以根据它的配音的停顿语气来切换。裁剪这个视频进行分割，这种在类似于很多带货的视频当中是会经常用到的。这个大家注意点，第一个，原素材是不能有背景音乐的，因为背景音乐会干扰我们的软件进行这个语气停顿的一个精准度啊。然后整套的这个分割提取实际上就这那么简单，只需要把原素材找好，在同一个文件夹里面，我们可以放入我们很多的素材，然后统一的进行去分割，分割好，然后我们制作一个我们自己的素材库，这个就方便了我们后面进行视频合成、视频混剪以及多场景裂变等等的功能所需要的啊。任何的这个混剪软件都需要自己准备自己的素材库，这个分割提取就是帮我们准备好素材库的必要的一个工具。我们先看一段老吴前段时间准备好的一个素材库。这个是老吴准备好的素材库，总共分为了13个镜头，每个镜头里面都有素材。这个也是我们这段时间在带货的一个小饼干的一个混剪的素材啊。这个后期呢会给大家讲如何去进行这个多场景裂变、加配音、加字幕、加贴纸、加转场特效啊，然后来自动的完成一段带货的视频的操作。今天就给大家聊到这里。今天这个小咖批量混剪软件如何去软件下载安装，如何遇到问题以后怎么去处理，关闭杀毒软件，然后把软件拉入白名单，解压的时候不能有文件夹和文件名不能有空格或者其他的特殊符号，遇见自动更新的时候呢，请耐心的等待自动更新完成。素材了支持所有的 MP4 格式，H.264 的素材都支持，现在暂时还不支持 H.265 的素材，因为这类素材现在也非常的少啊。今天给大家主要是聊一下关于分割提取，明天呢我们会关于这个提取出来的素材我们怎么去处理为视频合成的这一块功能啊。如果有需要想详细了解这个小咖批量混剪软件的，老吴也把这个对应的安装包也放在了我们的评论区的置顶位置或者这个视频介绍里面，大家复制评论区置顶的蓝色的网址到浏览器打开即可使用。有什么不懂的，点击蓝色的字体，随时过来联系老吴提问，老吴一直都在这里呢。也希望大家点赞、关注、收藏、评论3个6，后期呢还会给大家带来更多的网站项目的思路和一些好用的软件。